灵敏。OK， 我要弃一张牌了，不然风险太大了。不会弃五吧？不会弃五吧？啊！我们一般只会用两个字来形容这种人：赌怪。啊 ！What the hell？ 没事。卖破绽。到时候两个一起没了。不可能，不可能！相信我。我还能补一个撞。走，无敌。哎，我死了，我死不了。お前はもう死んでいる。何？我死不了。我靠，牛逼！哇，我什么时候这么牛逼的？想要生活过得去。我操！什么声音？很耐烦吗？他为什么在那鬼叫？这就是孤独的感觉吗？没人理他那个洞。跟 King 玩，兄弟，年轻人。我跟这个舞女杠上了。那这样敢惹这个？浪费了500次。我的，你家还要死了，我跟你讲。我知道。再见了啊，兄弟。啊，他够了什么？他为什么噔的一声？他为什么够了他自己啊？这什么 bug 呀？为什么他够了他自己？我天，这是什么？哇哦！哎，金鸡！哎，累了！干嘛？你干嘛？干嘛？你干嘛？你为什么追我？别，你不要过来！你不要过来！你不要！你不要过来啊！你，放到这个原地怎么这么凶啊？你不要过来！你干嘛呢你？我不敢传送啊！传送被地牌怎么办？我传送有个硬质量，我靠！你别，别！兄弟有话好好说，有话好好说！别！我吐了！哎，我走了！我慌的一匹，我现在我靠！哎呀，游戏结束了，决赛圈，乔家两姐妹，臭弟弟，来个四，给我一个四，好不好 ？Nice， 四，哎。我说的是四，不是十，兄弟，你干嘛呢你？哇，我吐了。没事，他肯定抽十的，看完了，抽六，六大顺，六。嗯，如果能把这个勾换成一个六，我这个牌叫绝杀，可是换不得。哼，想骗我刀，年轻人。至少
手。哎，太强了，这个帮忙手势，这谁顶得住啊？你不会开吧？你不会开？六人格交通提醒您：道路千万条，安全第一条。走路不看路，亲人两行泪。帅不过五秒。现在弹幕本来六六六六六，现在就哈哈哈哈了。